驾后池，结为兄妹，我飘飘奶茶全部搬家喽，全部搬家喽！搞什么大仇变？净添乱！我开心，我高兴啊！高兴？你以前可不是这样的。当初在仙魔镇给后池搞出个选妹大会，不就是为了不让他当我哥哥吗？怎么现在态度来了个180度大转变啊？因为我想明白一件事儿。多个兄弟总比多个妹夫强吧。注意你的措辞，小心我揍你。小丫头，你就死心吧你啊。你们俩现在是合法兄妹，趁早把爱情的萌芽扼杀在摇篮里。我才没有。没有最好啊，不然难受的只有你自己。我看人家后池挺开心的，哎，像是真心把你当成妹妹。哎，妹妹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？后池先生，各位，这位就是我的妹妹。恭喜恭喜恭喜！等等我。对不起啊，走路不长眼啊你！这位兄台，这位是在下的妹妹时下。那又如何？兄台还尚未恭喜我们呢。